大家好，我是皇家大师黄君卿，今天很高兴来跟大家分享我的成功之路，希望借由我过去的经验给大家一个下定决心的一个想法，现在就跟大家来分享我的成功之路。我从小生长在苗栗铜锣的乡下，家里呢是开西药房的，经济算是小康啦。那我从小呢功课都不错，国小国中几乎都是前三名，就是因为功课好，我可以选择的条件就比较多，我可以选择直升上高中考大学，也可以选择工专或者是师专。事实上在那个时候我很羡慕的一个工作就是老师，因为老师周休二日再加上寒暑假，所以他有很多自己的时间但是后来我想想，我假如我一辈子当老师都在教一加一等于二的这种教学生活的话这可能也不是我想要的，所以我的最后决定就是要考高中，将来呢考大学，后来也考上了逢甲土木工程系，我也很顺利的考上了我们台湾的国家工程单位叫农民工程处那时候我第一个工作是被奉派到台北市忠孝大桥工作那我那时候就借住在我舅舅家，他那时候有一栋三十几坪的房子，然后大概花了300多万，那时候房价比较便宜。后来他也有一台翼龙竖立这样子的一个轿车，那价值大概也要30-40万，所以算一算我舅舅有房有车大概花了大概350万左右，所以我想要跟他一样拥有有车有房的话，我大概要赚350万，以我那时候的薪水15000元来讲算是比一般的同学赚的多还要多了，但是我算了一下，假如我省吃俭用每个月存下10000元，那一年12个月再加上年终大概也只有150000左右，那我要存到350万大概要20几年，我想这个时间真的是拖太久了，所以我就有了一个想法，要怎么样能够快速去圆梦。那时候呢农工处刚好有招考一批国外的这个工程员工程师，那我就报名了，结果也录取了，就派到沙特阿拉伯去工作。到沙特阿拉伯工作是很辛苦了，但是唯一的好处就是他的薪水很高，从1200到1500左右美金换算成台币的话，大概就会有5万到6万这样子的一个收入。这个在去沙特阿拉伯工作的第一年呢，我就遇见了我现在的太太那也在那边结了婚，生了2个小孩，就是老大老二玉如跟玉圆那在那边工作了6年以后，那我就决定还是要回来台湾。那时候我已经赚到了大概算是五子登科啦，已经有老婆小孩车子房子金子都有了，也算是五子登科完成了我的梦想所以说人必须要有目标你才有一个计划怎么去圆梦，所以我就完成了我第一个阶段要有房有车的这样子的一个梦想。然后后来我想要回台湾，主要是因为小孩呢也慢慢的长大了，因为我在那边待了6年多那小孩呢那时候也快要4-5岁了，也快要回台湾就读小学，所以就回来台湾。第二个原因呢就是那时候的台币已经大幅的升值，已经从一块钱美金可以换40块美金到已经升值到36块了，所以
等于变相的你的薪水呢就少了，所以就毅然决然这两个原因之下就决定要回来台湾工作。事实上回台湾以后我没有去上班过，因为我很清楚知道上班的薪水是没有办法让我们圆梦的，所以我就借着在国外工作的经验就跟了几个朋友合伙开了一家贸易公司，专门进口产品在国内直接销售到消费者身上。我在那个公司呢担任的职务是总经理，所以有人会叫我黄总，就是那个时候我担任总经理而来的那一个月的薪水呢有50,000元左右，所以我那时候呢也顺势的从沙特回来，身上有一些现金，我也拿去投资了股票。那时候股票市场呢大概只有1000点，所以呢它就一直每天呢就是一直涨停板涨停板。我那时候估计我一个月可以在股票市场赚到的钱平均大概会有20万左右。在那个时候一个月能够赚35万也算是非常的高薪我那时候是我人生中最顶峰的时候。所以用一句话说可以说是少年得志不知愁滋味了。就是因为赚钱简单嘛。所以我那时候是觉得说赚钱实在是太简单了。所以呢我又买了我第二间的这样子一个房子。它是109平的楼中楼带两个车位。再来呢假如有朋友叫我投资什么我觉得可以我就投资了。再来也买了这个新车。所以说就会对花费上就比较没有所节制。但是呢这个好景不长啦。这个台湾呢这个股票市场涨太多了。有很多人就不想工作了。他就去借钱也好投入的这个股票市场。所以那时候呢正值台湾的经济突飞猛进的时候。结果很多人都跑去做股票了，所以呢都找不到工人。这会影响到台湾的一个经济的发展。所以那时候的财政部长郭婉蓉小姐就无意警示的宣布了要开征正所税听到做股票要缴税大家都吓到了，所以从下一个营业日起呢股票就开始没有人要买了。那时候我手上呢大概有400多万的股票，每天跌5%的话一天就要跌20万，所以那时候每天早上这是我最痛苦的一刻。我真的有时候真想不睁开眼睛，因为我一睁开眼睛就要赔20万。所以连跌了18天以后，我在过去从1000点做到12000多点这中间的获利几乎都已经吐还给他了。结果呢现在股票跌了以后就会带动这个房地产呢，影响这个房地产会价格就会往下跌。所以我那时候花了2300万买的那栋109平的楼中楼呢就因为有很高额的贷款就没办法撑住了结果就用1500万的价格呢就卖掉了，然后算一算呢就赔了价差就800万。这是我们常讲的屋漏偏逢连夜雨啊，股票赔房地产赔，然后呢这个汇钱又被倒了。所以从此一夕之间呢我就从这个人生的一个顶峰呢摔到谷底。这个我们常讲的从少年得志呢变成了负债累累的少年郎。事实上虽然是负债呢我们没有潜力可以逃避，所以我们还是要每天去面对，所以我每天都还是很兢兢业业的在工作在赚钱。那时候大部分都是以做直销为主，因为你要做生意大概也没有本钱了，所以直销是最不需要资金的。但是这个问题呢就是常常会这样子跟家人呢会有一些些的意见不同那我们总认为说传直销才有办法得到这个被动式收入，但是他们认为那个是不切实际的包括我的太太、我的女儿还有我的妈妈都会觉得说你就有一个专业，那你为什么不要去上班正常的上班赚钱就好了但是我心里面知道上班赚钱是没有办法解决我的负债甚至得到将来更进一步的一个梦想所以我还是坚持我的想法所以甚至为了这样子的一个坚持我的太太呢都说要跟我离婚。但是我想到
离婚呢，我有三个女儿，我对他们是不公平的，因为他们将来都要嫁嘛，所以说在他们对婚姻的一个观感，还有将来男方的对他的家庭的一个观感之下，我觉得对他们是不公平的，所以我那时候心里面想，要离婚呢，也是至少等到三个女儿都嫁了，结婚生子以后再来离婚都还不迟啦。但是呢，现在我成功了，三个女儿也嫁了我的太太呢她也没有说要跟我离婚了甚至她还说她买对了一张黑马股。这样也是天道酬勤啦。因为我事实上这个二十年间呢也是很努力的想要找到一个机会结果在有一天呢有一个朋友他叫陈七生，他目前也是星光大师跟我还有我的一个伙伴就是黄小庄目前皇家大师跟我们介绍了爱多美这个机会事实上是我催着他赶快帮我加入的，因为那时候身边没有什么资料所以我要赶快加入才有办法上网用自己的账号上网去看爱多美的一些资料。从我过去的一个经验，我做过贸易公司，所以我对产品的敏感度这个灵敏度很高。我看到了爱多美的这个保养六件组那一套呢在韩国只要2200块新台币左右。哇，这个价格呢真的是非常的便宜，而且它又是国家研究院研发出来的一个保养品以这样来讲它的 CP 值非常的高，所以我很确信爱多美这样子的一个高 CP 值的产品在台湾接受度绝对会非常的高，而且它不只有保养品，它有很多的都是生活必需品这是每个人都需要的。第二个我看到的就是那我看到了爱多美它是一个国际性的公司它我加入的时候已经有韩国、美国、日本、加拿大，台湾是华人区的第一站，所以我那时候觉得说，哇，假如说华人区第一站，将来还有很广大的国际市场可以发挥，所以我那时候就毅然决然的我就加入了爱多美那时候我心里面在想这个爱多美这是我人生最后一次的机会，用这种态度呢去经营爱多美的。事实上爱多美刚到台湾的时候是台湾分公司还没有成立，所以很多资料都没有，也没有网站，所以我要去跟人家介绍呢这会比较辛苦很多人听了以后要产品没产品要领奖金又要从韩国领还要被扣这个境外所得的 20%, 所以呢很多人都不太愿意所以我那时候要去解决问题，既然我要经营它，我就必须要去面对问题，解决问题。第一个要解决的就是产品，所以我就加入了不到一个月的时间，我就毅然决然。刚好我太太的妹妹就在韩国，所以我就透过她帮我带过韩国的产品寄到台湾来给我。那时候很多人加入爱多美，只有加入没有买产品。那当然没有买产品就没有 PV, 就不会有奖金，所以很多人只是加入。到最后面也没有经营，所以我就想说这个问题一定要解决，就是要有产品，要有 PV 才有奖金嘛，所以我就到韩国安排了一个这样的一个代购机会那产品有回来，那他们用了产品以后也用得非常好，所以呢会员数就越来越多因为人越来越多邻居都会抗议，所以我们不得不呢一定要去找一个比较适合做给伙伴使用的一个场所，我们就租了黎明中心这个位置供伙伴使用。那伙伴也看到了我们的用心，他们也更有信心来加入爱多美，所以我们的伙伴呢就越来越多那起初呢在经营爱多美真的是有很多的困难的地方，比如说没有网站那怎么去跟人家解说爱多美呢，所以我就会去针对公司的背景、公司的文化、公司的产品、公司的制度各方面呢做一个一张简介A4的一个这样子一个 DM
来跟朋友做一个简介，讲完就给他当做一个保存，甚至我也做过了这个沟通本，让伙伴呢，让经营者呢可以拿着去跟人家做分享，所以初期真的我们也做过了很多这样子的事情。事实上一个伙伴呢，加入了以后，他对爱多美不清楚之前呢，当然我们只会叫他做基本的，就是先消费，自己先使用产品，然后你慢慢的在自己使用产品有心得了以后，把你最喜欢的产品呢再去跟人家做介绍，假如你想要经营事业的，那我会希望说他能够很清楚了解爱多美的所有的必须要学会的，比如说你要学会怎么上到我们爱多美的网站，去看你的整个的业绩奖金，这些你都要必须要学会，甚至要学会讲爱多美的公司的背景产品，甚至制度你都必须要有了解，你才有办法去跟人家讲，在还没有之前我希望说就是他先从使用产品开始。事实上伙伴踏出去的时候被人家拒绝，这是常常有的事啦，被泼冷水甚至泼撒冰块的都有，这个都是我会跟他讲，这是常常会碰到的一件事情，我们过去也都是这样子走过来的。为什么你会被人家泼冷水就是你可能对爱多美你没有办法没有很清楚的去跟人家表达所以人家 也不想要。只要你能够很清楚把爱多美的价值讲清楚，我相信很多人大概应该就不会那么强力的反对。事实上我这个人呢是非常积极正面的人我说实在的，我经营爱多美一路上走来，我只觉得都没有任何的挫折感，最主要的一个态度就是面对问题解决问题有什么问题我们就是要解决。所以我觉得说你要能够当一个好的经营者，你就是要学会自己独立，要而且能够自己解决问题。事实上我们去跟很多人聊爱多美的时候也常常会碰到这种为反对而反对的人因为他尤其有一些过去有传直销经验的人，他更会如此因为他们不了解爱多美真正的他的一个商业模式，他就以过去这样子的一个经验来打枪爱多美就像我们李圣炎博士讲的，就瞎子摸象一样，他对没有完全的去了解爱多美的情形之下他来做这样子一个武断的一个批评在那个当下就可能没办法谈了，那就是也不要去跟他争辩，大家维持一个良好的关系那等到哪一天我们还是持续的把爱多美的信息传递给他有一天他会慢慢的由市场来教育他，或说不定他会回头来找我们或者说我们就有机会我们就再去找他那时候有可能会让他改观。在爱多美是跟过去的传直销是不太一样的，过去的传直销常常会讲说我是什么团队的，我是什么团队的那但是在爱多美呢，我们爱多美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成功的交易系统这是我们董事长他很早就洞悉了传直销很需要这样子的一个系统，所以由董事长呢他就创立了一个这样子一个成功的交易系统所以我们爱多美呢没有什么团队，没有什么团队，有的就是唯一的叫爱多美团队大家都融入到我们的成功的教育系统成功学院一日研讨会甚至就是到我们的教育中心的课程。像这波的疫情把这个线上这样的一个这种科技呢在往前踏进了一大步所以现在大部分包括现在不能上课的小学生甚至幼稚园，他们都是透过线上的这样子一个上课教育。我那天开会也跟董事长讲事实上我很佩服董事长他在20年前他开设了 imkorea.com， 但是跑得太快了，所以呢没有成功。但是没有成功呢，却也因那一次埋下了爱多美的成功的一个因子在
所以说在10年前他开设了这个爱多美的时候，他就很努力的成立了一个影像组，在每一场的这个课程里面，针对主讲者所讲的内容呢，都把它录音下来，存档，经过整理以后呢，就放到我们的 Channel Atome 里面，可以让很多没有时间来出来学习的人就可以学习。10年后的今天，刚好又碰上了这个疫情的关系，所以呢，爱多美就是以过去它有这样的一个很丰富的这样的影像处理的一个经验，所以它可以把很多这样子的一个课程变成了一个线上的课程。除了公司都会不定期的举办线上的成功学院一日研讨会，甚至很多中心呢现在也都是利用直播，透过直播来学习。尤其我每次看到爱多美公司的成功学院那韩国那个舞台呢真的非常的豪华尤其他那个电视墙哇更是这个壮观那个整片的电视墙所以我就觉得说很多公司碰到这种疫情正在想没有办法处理的时候，结果爱多美呢发挥了他过去累积的经验就做得非常的好，所以对于未来我们对爱多美也是深具信心，因为这个疫情呢可能不是那么简单的会过去。事实上台湾的初期会有很多韩国的领导者就是成功者到台湾来指导我们，结果我接到我们公司的这样的一个指派到马来西亚还有到新加坡去参加他们的成功学院跟一日研讨会的时候我内心呢感触也非常多那代表呢我们台湾在这个短短几年当中也是做得不错我们才有这样的一个机会把我们台湾的成功经验分享到比我们慢开幕的马来西亚跟新加坡在分享课程的当中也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安排，就是公司呢员工都会安排我们去利用讲课的之余去参观一些景点也是去当作去旅游，所以这样子去讲课旅游这样子的一个行程之下，我觉得是非常难得的。经营爱多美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可以做到全世界，甚至那些国度都没有我的伙伴我们也是做的去分享的非常的快乐。对我来说，因为过去爸爸如果要重新开始一个直销行业的话，他通常呢要先到处去筹一笔很大的钱，然后加入了之后才能开始取得这个经营权。但是呢爱多美不一样，就我们的观察，他从来没有去借任何一笔钱来经营爱多美，他只是一直把家里的一些日常生活用品不停的换，然后可能本来是别的牌子，慢慢的都换成了爱多美。然后有一天我就问他说，爸爸，你这次经营爱多美都不用花钱吗？他这样跟我说，他现在在用这个产品，他就已经开始在经营爱多美。这个跟我当初对于直销的这个印象是非常非常不一样的，所以这一点呢，让我肯定爱多美真的是一个不会去伤害人跟人之间感情的一个事业。就是又收到一箱货，就看到后面还有10箱摆在那边，家里真的超多的，没那么离谱啦，苦主在这里，噩梦的开始，很可怕。爱多美是我见过最好的一家公司，所以我非常的鼓励他们来做。现在是社会上年轻人赚的薪水又不多所以说要能够养活自己也不简单。那我希望说他们都能够来经营爱多美，虽然他们已经有不错的一个收入，但是我还是希望他们要一定要来经营爱多美。这样子他们的生活，将来的生活才能够越过越好。我还记得刚开始就是初期经营的时候，有没有每次回家一定就是要路过他的房间嘛，我们都这样然后想要偷偷的路过，他就会说黄源过来，然后就打开那个我们的那个组织图，今天业绩怎么这样呢，你这个有没有认真啊什么的。
所以后来我们经过他房间都要很小声，不然就会大概进去半小时出不来。只要爸爸跟我们讲，只要爸爸跟我们讲大边小边，我的耳朵就开始挡起来，对，然后就飘走。然后就说：“哎，你们下个月成功学院有报名几个人？对，带多少人啊？”真的，当自己的爸爸是上线的时候，其实哦，真的压力就是没有分公司跟家庭，就是全部24小时。对，但是爸爸是真的非常关心我们，不然我们不会成长这么快。没错，大家聚在一起的时间不多，所以当我们大家聚在一起的时候，这个机会难得啊，所以就要找他们来好好的讨论一下他们爱多美的这个工作做得怎么样了那组织怎么样了所以我就会找机会跟他们讲但是呢他们都有时候都会躲着我不是好不容易把我们三个找来想要念几句就发现我们三个太吵了就会说好了好我念完了你们可以走了因为三个人在一起太吵了对我们三姐妹当一起出动的时候我们是一起就是分工好譬如说谁是讲产品比较厉害的然后谁是实作经验比较强的那谁是讲制度比较厉害的我觉得大家如果说没有家人姐妹的话也可以跟自己最熟悉的伙伴两个人搭配或三个人搭配大家一起去完成一次的一个推荐 对或体验我觉得大家能够从实作上面得到更多的经验然后互相帮忙我觉得这个应该也是我们的一个我们的优势我们的优势 对三个人可以一起出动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有一次我们做一个影片然后呢因为我自己有本身有学过一些影片的那个剪辑剪辑剪接拍摄所以呢我就帮我们家拍了一个影片那个时候我记得就是大姐负责写剧本二姐就负责在现场编导爸爸就是当里面的演员然后我负责拍摄这样子那一次下来的一个分工合作我觉得效果当然也是不错然后更让我可以体会到就是家人一起同心协力经营的那种难能可贵如果今天我们没有办法一起经营的话应该就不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成果了我们共同的应该就是去了玫瑰大师的旅游对不对对玫瑰大师的旅游应该是爸爸从开始经商失败之后第一次带我们人生第一次这么辉煌就是第一次带我们去参加旅游对所以那个真的是我们在爱多美这个事业上的一个转捩点以前家族旅游是想都不敢想是奢侈的梦想尤其是而且是出国然后在沙巴的旅游里面呢认识了更多同样在经营爱多美的经营者让我们真的看到了爱多美的公司的用心然后这一群志同道合的这个感情然后更让我们坚信选择爱多美是正确的在那趟旅程当中我们发现到每一位经营者他们的心地都非常的善良非常的正直然后跟这群人相处起来好像自己也慢慢的融入这一块大家庭的那种感觉所以那个时候其实我人还在大陆经营我的餐厅的就去完那趟旅行之后呢我就二话不说把餐厅收掉回来台湾经营爱多美因为我从以前我就觉得说假如说他们能够加入爱多美三个姐妹一起来经营爱多美的话他们将来可以在爱多美做得非常的出色那所以我就一直的鼓励他们那现在他们就愿意来经营爱多美当然我会感觉到非常的高兴也期待他们可以在爱多美有好的表现以前说他们三个是我的女儿现在呢很多人都说我是那三个女儿的爸爸房家三姐妹的爸爸最大变化你们都看到了我都不用讲话他们三个就讲完了没有啦说实在的从我2014年写下我人生的第一本的第一次生涯规划以后一直到现在经过了7-8年后的今天大部分的我的梦想也都实现了过着一个无忧无虑的一个生活那心情呢完全也都改变了加上我刚刚讲的有了三个女儿的帮助我现在就可以越来越轻松那所以这就是我在爱多美这个最大的一个改变也是很高兴可以看得到他们三位的一个加入这个后继有人嘛我就可以退休了你不能退休你不能退休对
我每天的生活作息啊是非常固定的。我每天早上呢会早起，然后呢就是去利用时间走路。啊，走路回来以后呢，我就会陪我太太一起吃个早餐，啊，轻松的吃个早餐。这也是我跟我太太一天当中可以好好聊聊的时间。啊，吃完早餐以后呢，我就着装开始到了黎明中心，开始了我一天的爱多美生活。跟伙伴见面，泡泡茶，有时候讲课，但是大部分我都没有，很少回家吃晚餐。回到家大概会是晚上八九点的时间。假如说有时候有安排到外地讲课的话，回到家的时间会更晚，可能就是半夜了。所以这就是我爱多美一天的时间。在过去呢，我们比较少时间陪家人，但是我现在呢，我的原则呢就是一到六都可以安排时间，但是就是唯独礼拜天呢我会留下来呢陪陪家人，一起去山上走一走，吃个饭，甚至去泡个温泉，然后过了一天这样子。在过去呢，我没有钱，身上没钱的时候，我会比较少去安排家人一起出游一起吃饭的时间，这也是我对家人最大的一个亏欠的地方。那现在呢，我都会比较有时间的那我常常会约家人礼拜天大家就约在哪个地方一起出游，一起吃个饭。因为现在疫情嘛，也没办法出国或者的话呢我们也希望说能够安排全家人能够到国外去走一走现在出游呢跟以前不一样，以前都是要想一下到底谁要出钱那现在呢我都跟他们讲现在出去吃饭呢都由爸爸买单那结果他们也会很高兴，就大家就玩得比较尽兴一点。在这个玫瑰之旅呢真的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转变的机会。在去的飞机上将近四个小时的这样子一个行程那坐飞机的过程当中，我可以跟我的女儿稍微聊一下，好好跟她聊一下那回程呢又是一个四个多小时的行程，所以呢来回真的就有很多时间可以跟他们好好沟通跟聊一下再加上在那个玫瑰之旅的时候他们也看到了我们爱多美的很多的成功的领导者他们全家人的这样子的一个在爱多美成功的一个模样，所以他们也更具信心，不是只有爸爸空口说白话，所以他们也就更具有信心要来专职的投入爱多美。真的非常感谢那一次的这个玫瑰之旅不是只有我们家，我看到了很多家庭包括彪哥啦、宝敏他们的家庭，大家都哭得稀里哗啦的。我觉得这个晋级旅游真的是非常棒的一种安排，尤其公司的安排呢都非常的贴心，吃好住好那我也参加了第二次的玫瑰之旅，是我以前是女儿参加我生玫瑰的这个理由那我后来我又参加了我女儿她生玫瑰的时候，小女儿她生玫瑰的这个名额，我又跟她一起去参加了另外一次的玫瑰之旅，我也觉得也是办得非常的好所以这种理由呢真的可以让很多爱多美家庭更清楚了解爱多美的真谛。我在2013年就是升上的这个第一个位阶，就是销售大使。那时候台湾公司还没有开幕，所以那时候要升聘是比较辛苦一点的那2014年公司开幕了以后，在当年的年底12月我就升上了钻石大使那在隔年呢我又升，隔年的12月我又升上了玫瑰大使那从再过来呢2016年2017年2018年就接着升上了这个玫瑰星光到皇家大使这样子
大概花了五年多的时间。在初期加入爱多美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对爱多美要达到哪一阶，要多少的什么业绩什么之类的，我们完全的都不是很清楚。所以那时候我大概就是给自己的一个目标，一个努力的目标，就是大概要用5年的时间上到了这个皇家大师。毕竟我们的这个目标设定呢是从浅从近到远，从小到大嘛。所以我那时候呢，我能够设定的就只能设定大概一个概念，就是做到利用5年的时间做到皇家大师那业路呢要100万，那时候想法就是这样终于呢就是真的就一年一阶的这样子升上去，到第5年我真的就达成了皇家大师的这个位阶。这个2014年的时候，我参加第一次的成功学院我写下了人生的第一次的生涯规划那里面的所设定的一些梦想甚至生命的这样的一个收入位阶，都真的如我那时候所写的所相差不是很多。所以我们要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生涯规划，你有规划了以后，你才知道有一个方向你要怎么样去做才有办法达成目标所以我那时候所写下来的那些梦想跟目标呢几乎都已经达成事实上我们家以前住的是一个三楼的这个透天处那后来呢就为了要住得舒服一点就买到台中台湾大道的一个100多坪的一个大楼里面但是事实上在我的想法里面，我从一开始我就希望能够在找一块环境优美的一个山上去盖一个别墅那这个别墅呢那个地啊已经也买好了真的就符合我的想法，那现在就等着在上面呢盖上一栋我设计的是一个2层楼的别墅那我就想要把它盖成叫做这个像我们的朴真秀这份网一样说那个什么梦想屋这个爱多美之家一样一个4层楼的房子，但是我想盖了一个2层楼然后外观呢我想用2种颜色，就是爱多美的2种颜色，就是蓝白色人家很清楚一看就知道那个是爱多美的颜色将来呢可以做很多聚会活动让伙伴来参加这个就是我现在很想要能够在这1-2年内可以完成的一件事情成功的方法在我们爱多美呢不管在韩国的成功者还是在台湾还是在其他地方，我想我们大家都很遵循的一个叫做成功8大阶段从第一个阶段这个目标设定下定决心列名单一直这个8个步骤呢你只要不停的去做到第8个步骤复制这样子你就可以让你的会员数越来越多越来越成功。那再来呢万物啊唯心所造，你的心态是很重要的所以我常常跟很多人讲你的心态一定要正确。那什么是正确的心态呢第一个你要很清楚知道你在做什么。第二个呢你的心态要怎么样就是说针对你做不到的事情，你没有办法去改变的事情，你就不要去抱怨就像很多人常常因为一些没办法改变的事情，然后常常去抱怨为什么缺货啊什么之类的为什么很多虾皮什么之类，那很多事情就是没有办法去改变的事，所以我们就不要去抱怨，因为你抱怨的就会产生很多的负面情绪那针对呢另外一面，针对你可以做得到的事情，你就是积极努力的去做做到最好我想你只要秉持这样的一个心态态度去做李世炎博士讲的这个态度决定一切嘛所以说真正的成功就决定在于你自己。事实上现在大家的选择很重要，大家的选择大家都在做的事情比如说上班那不见得这个就是一个正确的一个事情，大家在做的事它不见得是一个可以帮助你得到你想要的这样子的一个方法。
因为你可以大家在做的，你能得到的也就是大家会得到的事情，所以你想要跟得到你这个真正的一个成功，我觉得你有必须要有另类的一个思考，必须要有另类的一个思考，就是我们要做什么，才是对的事情，那你要选择对的事情以后，那你就是要做的比人家更多更好，你才会去达到你真正想要的一个目标，那什么才是对的呢？这个事情呢，就是我们现在很清楚知道，只要建立一份的被动式收入，只有爱多美才有办法帮我们建立一份的这样的一个被动式收入，所以大家只要在爱多美，就像董事长讲的，这个正北方的准则，你只要坚持，往你想要的方向，对的方向去做的话，你在爱多美一定会成功的。在爱多美，你只要坚持到底，不放弃，你一定会成功的。我们常讲，不成功才是奇迹。